福清罗，作者李尚稳。瞻阳西日掩，茅屋风歌声。落叶人何在？寒云落基前。独偷初夜客，寒意一枝亭。世界未定理，我能爱有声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